手机没电，如果有个太阳能充电器，就可以给手机无线充电了。那太阳能电池怎样将光能转化为电能呢？太阳能电池片是由硅做成的，硅是一种半导体，地球储量第二丰富。太阳能电池中硅夹在中间层，工艺制作形成 P 型和 N 型两种不同的硅，让太阳光足够强，使得电子空穴可以自由移动，之后被电池正面的金属电极收集，通过外电路如电灯回到背面导电处。但是只有硅层还不行，太阳光会被硅表面反射，损失高达 35%， 大好的光能都浪费了，得想个办法。于是在硅表面加了一层膜，大部分光反射不出去，留在电池内部，电池效率就提高了。当然最外面还需要有之前提到的金属电极，用来收集电流。单片电池约 0.5伏左右，干电池 1.5伏，插座240伏，很多电池可以串联起来形成组件，给家庭供电。